今天是7月19号，大家好，我是赵硕。来喀什这边已经休息了好几天了，一直在等我的身份证。7月5号那天，准备去塔县的时候，在喀什这边补办了一个身份证，因为我的身份证等到7月15号就过期了，到现在也一直没有办好。他那个身份证办好之后，好像说是得等半个月到20天才能到，所以估计还得等个几天。7月15号，哎呀，还挺巧的。去年就是7月15号从西安出发的，到今年7月15号刚好骑行整整1年了。7月15号也是今年入伏的日子，这一入伏一下子就越来越热了。今天的天气真不错呀，很通透的天。昨天下了一天雨。这2天住的一个青旅，这个青旅所在这个地方应该属于喀什市的东边，也算是个老城区了。原来这些居民的建筑都保持的特别好。哇，街道这里很多桑树，老桑树。这个桑葚可以结的还挺大的，虽然不长。这个样子。不过它这个桑葚上面好多的毛毛，主要因为这边气候太干了，这风一吹，各种尘土呀啥的，长时间长了以后就附着在这个桑葚上面。这个桑葚汁水特别多，哎呦呦，喷了，浅尝一下。哎呦我的妈！这个桑葚的味道就是超级甜又超级酸，两种味道结合在一起。这个小巷子里面转起来好超有感觉啊！红色的墙，深红色的门，白色的窗框，每家每户门前各种绿植，有桑树、无花果的树，各种不知名的花儿。光影磅礴，很美。整整1墙的爬山虎。这一片这个老城区比喀什古城走起来还有感觉，没有那么喧闹，这颜色看起来也更漂亮。终于知道为啥街上有那么多卖无花果的了，这每家每户门前都是无花果树、桑树，这个是夹竹桃。像喀什古城那边，整个城区的建筑全是土黄色，在夕阳斜照之下也是挺漂亮，金光闪烁。但这边这个建筑全是红色的墙，更漂亮。这个身份证过期真的是没办法了，必须得在这儿等。身份证过期，如果信息不及时更新的话，银行卡都没法用了。这还有一串葡萄藤啊！哇，看着好诱人啊！这串葡萄等到9月份估计就可以熟了。今天趁着这天气晴朗，把喀什市好好转一转，反正也走不了，得骑着自行车去转。这喀什市还是蛮大的。盘陀城遗址公园、班超纪念馆，在这公园的北边那条路就叫班超路，非常新的一个公园。汉代疏勒城邦示意图，西汉时期，疏勒今喀什乌帕尔乡一带。西汉的时候疏勒原来在那儿。
东汉增加盘陀城为疏勒国新的首府。西域都护府。班超素有大志，公元73年，41岁的班超投笔从戎。班彪、班固、班昭、班勇，伏羲女娲图，这个很神奇啊！出土于新疆吐鲁番。定远侯班超像，终于到了晚上8、9点这个时段，太阳凉快一些了。不过这个时间点很危险啊，到处都是美食的诱惑。定远侯班超说过：“不入虎穴，焉得虎子。”既然危险，那就到最危险的地方去喀什的大巴扎转一圈。西瓜、李子、杏儿、豆角，卖饮料的桃子、玉米、哈密瓜，还有卖馕的。西红柿、甜瓜、大蒜、小樱桃、无花果。今天晚上得去找个肚包肉吃一吃。前2天在叶城吃的那个是肚包肉，那里面包的羊杂，不是纯肉。还有本地的一个特色叫什么面肺子、米肠子，挑战一下。老板，这个是里面包的肉吗？韭菜盒子，也是馕，肉馕，包的肉的馕是吧？羊肉的。羊肉的，给我来一个吧。一个吗？一个带走，多少钱？5块钱。对。我以为是韭菜盒子。遇到一位可爱的大叔。对，他这是拍照的。这是我们2个人。好，大叔再见啊！刚才这位大叔太可爱了，面对着镜头就开始跳起来了。让我尝一下，刚才买的这个，我以为是韭菜盒子呢。羊肉呢？不错不错。很香，羊肉味儿，满是汁水的羊肉，浅尝一口。路右边这个巨大的建筑就是大巴扎了，这个建筑整的也太雄伟了，跟超大的一个礼堂一样。路对面这个正在拆除的旧建筑是原来的旧的大巴扎，然后这边这个新的建筑，刚刚问了一下这边的安保大哥，他说这个建筑是刚新建起来的，你看像外面这些装修。还没有广告牌，都还没有完全安装呢，所以还没有开业。老板，这个怎么卖啊？这个怎么卖？没，一份带走。那个呢？面肺子、米肠子。再吃上一份黄面和鹰嘴豆混一起。今晚的晚餐，一份黄面、冰淇淋、面肺子、米肠子，还有2个肚包肉，一个羊蹄儿、米肠子，羊肠里面包的大米。哇！这味道好清淡，辣椒放的有点少。面肺子，羊肺里面灌的面糊，这个应该调的重口一点比较好吃。尝这个黄面，
竟然是鸡肉串，我以为是羊肉呢。这个对我。刚听那个老板说，这个里面包的全是羊心，看着好像还有羊肝啊。羊皮儿，啊，感觉这玩意儿全是胶原蛋白，真全是胶原蛋白。再吃一份冰淇淋，这个手工冰淇淋真不错，没有科技与狠活。像这种纯手工冰淇淋，估计全国也就在新疆和内蒙应该才能有，其他地方应该都找不到。这就拿牛奶或者羊奶，再加鸡蛋，还有白糖，纯天然。就每到夕阳或者傍晚的时候，在这十字路口，看着这个车辆人流来来往往，别有一番感觉。克孜勒苏河，红色的河水。克孜勒苏河，这条河是喀什噶尔河的上游。克孜勒是红色的意思，苏意思是水，翻译过来就是红河。在喀什地区西边有个州叫克州，全称叫克孜勒苏柯尔克孜自治州，翻译过来就是红河自治州。在云南那边也有一个红河自治州，云南那边那个好像是什么哈尼族什么族自治州，这边这个克州是红河柯尔克孜族的自治州，真的是名副其实，它这个水就是红褐色的。现在这个季节正是这条河水量最充沛的时候，上游叫克孜勒苏河，再往下流就叫喀什噶尔河了，塔里木河的4大源河之一。这些河流简直是太重要了。你像在中原地区，就算是离河流稍微远一些，至少还有比较充沛的降水，尤其是南方根本不缺水。但在新疆这个地方，河流就太重要了。一旦离开河流，就是无尽的荒漠和干旱。有河流的地方，就有水，就有了生机，可以种植庄稼，可以承载巨量的人口。就像我大部分时候找露营地的时候准则一样，4个字：逐水而居。天色渐暗，回旅馆休息了。一转眼又过去了好多天，今天都7月23号了，在喀什这边待了得有8天了，但是我新办的身份证还是没有到啊，所以这没有办法继续出发，只能继续等待。5号办的证，到今天已经18天了。哎呀，真后悔当时没有办一个特快加急的，加急的估计10天就能到，但这个普快的得15到20多天才能到。喀什这边市里面南边我基本上都逛得差不多了，今天继续逛，把市里面北边的再逛一逛，反正也出发不了，搜寻一下看看有没有什么隐藏美食。不得不说，新疆这边天气是真好，
像今天这种阴天，只要天气阴，就特别凉快，一点都不热，没有那种闷热的感觉。小风一吹，贼凉爽，完全感觉不到这是夏天。这两天已经是24节气中的大暑节气了，但新疆这边贼凉快。这个地方好热闹呀，全是卖瓜的，卖蔬菜的。吃一块，哦，吃一块哈密瓜。完全卖的哈密瓜有2种，一种是这种黄瓤的，还有一种是青瓤的。这个哈密瓜和老汉瓜完全就是2种不同的口感，这是属于脆甜的，老汉瓜属于特别糯的。这小西瓜是真可以，这么一大袋儿5块钱，1块钱挑了一个小的。还好我自带勺子，这个小西瓜用来勺子吃，哎呀，没得。哎呦，我的天，这小西瓜太甜了。小西瓜西瓜皮好薄呀！吃完西瓜再来一个西红柿，贼新鲜。不错。手工冰淇淋，老板，一个冰淇淋，这个。看到这冰淇淋我就走不动道了，疯狂旋转，这么大的蛋，鸵鸟蛋这是。老板，烤蛋这会儿有吗？烤蛋多少钱？10块钱一个，这是鹅蛋是吧？来一个。尝一下这个烤鹅蛋，还撒了一点调料。调料里面好像是孜然的味道，不知道还有什么调料。哎呦，好烫啊！幸好垫了个卫生纸，不然的话烫的拿不住。哦呦，晶莹剔透。哇，这个蛋清真的是 Q 弹啊，特别有弹性。超级强，吃口冰淇淋降降温。这个蛋最好吃的，它就是这个蛋清，晶莹剔透，跟琥珀一样。不像鸡蛋蛋清。熟了以后变成纯白色了，冰火2重天。口腔重置温度，太棒了！这个吃法真的绝了！哎呦，损失1块肉。这个蛋白太有弹性了。超级弹，跟果冻一样。蛋壳超级硬。4块钱买了2根生的玉米。今天晚上的晚餐就这2根玉米了，这是回旅馆煮玉米去。看一下今天晚上的玉米，哇，
高压锅煮了1个小时。捞出来晾一会儿。其实我是想吃烤玉米的，不过烤玉米好贵啊，一个烤玉米得5块钱。金黄的玉米。